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兄，现在正在单车骑行新藏线。目前我的位置呢，刚进入西藏1-2天的路程，现在正在往多玛乡方向走。昨天来到了这里有户牧民，然后住在他家这个车棚里吧。后来晚上主人来了，他说这是车棚，随便住啊。这几个马呢也是他们的，他们就是放在这里散养的。冬天人也不在这里，但是每天来看一看。装备已经收拾好了，出发去往多玛乡吧。物资已经啥也没有了，小快乐都没了。这个得关好，还有这个防狼梯也得给拿下来。昨天狼没来啊，没用上。放好就可以了。这几个马看我过来，跟过来，想要逃跑，真的是，他们真想要逃跑，但是不能让他跑啊！咱走这个大门得搞得严严实实的。搞结实了，但是说实话，这个大门这个看起来有点简陋啊，但是能挡住这些马儿就行了。昨天住的小房子就在这片草场里面，离公路有200米的距离。今天去乡上的路程比较近，有个不到40公里。找一个小房子，买一个排骨。啊，今天就会很美很舒服，感觉我的眼睛有点肿，嘴唇也有点黑，燥起来！发生了一个很奇特的景象，道路的这一面全是冰雪，但是道路的这一面一点都冰雪都没有。这不应该呀，朋友们！而且这边的冰雪看起来很厚，这个雪也不能隔着一条马路，区别这么大。1、2、3，藏野驴家族。哎呀呀！我离他们好远，我一说话给他吓到了，跑起来了。第二的，你看我离他多远，朋友们，这他都能听着我说话。大师兄的人生就如眼前这种景象一样，荒野、自由，没有拘束在这片土地。国之大道219，多玛水晶洞，应该指的是这个方向，向山里面。再往前走3公里，应该就到达乡里。看看多玛乡这个山的压迫感。多玛乡是日土县下面的一个乡镇，这里是新藏线上的重要驿站，也是从新疆进入西藏的第一个乡。前方已经可以看到乡镇了。进入乡镇之前，这里有一片湿地。湿地的话，高原湿地最多的就是这种赤麻鸭。我看看，有好多，就是站立那个就是有点发黄。好多鸟儿被我惊醒了。多玛中桥。
有烟吗，老板？哇塞，烟好多呀！这个白沙多少钱？那个10块。来几盒这个？啊？来几盒？来几盒？来5盒。我先要赶紧买个润唇膏，太疼了。没有药店啊，但是各种超市它也卖。哇，好久没吃香蕉了。这香蕉能放住吗？但是天冷能放住啊。我使手抓。没事，俺这是用水洗的。对。好像1斤多了。买了47块钱的排骨、咸鸭蛋、香蕉。然后现在到了医疗站，医疗站这里好像是中午休息了吧？没人。先去露营地。大师兄今天能住什么样的露营地啊？嘿嘿嘿，这个乡上可有好露营地，饭店啊、宾馆啊、美食啊，应有尽有。哎呀，看看这面。哇，感觉好几个骑友在这里。大凉亭。你好，你好，打游戏呢？哎呀，这房间里都没人呢。可以吧？太可以了。换了一条裤子啊，因为那个裤子都已经反光了，朋友们。这个露营地位置非常好，这一排是商铺，但是现在呢都没有人，很多门都开着。下面呢有一条清澈的小河流，洗衣服的话呢就在这个小河流里面洗就可以了。水的话是比较方便，下面就是连接着那片湿地的地方。这里有个大凉亭，本来我想在这凉亭睡了，但是凉亭里面有很多小鸟，晚上啊，地下都是鸟粑粑，所以呢，就在这个小屋里面搭个帐篷得了。屋里面没有外头暖和，朋友们啊，外头是特别特别的温暖的。看一下外头视线，远处的雪山、蓝天。到了西藏的话，露营要比新疆那边稍微好露营一点，房子呢也会多一些。小被子晒一晒，还有那个防潮垫给它洗一洗。高原的阳光特别的炙热，我刚去把那个唇膏啊买回来了，就是这个军医大学，看样子应该是挺管用的。这一个25块钱的，治疗嘴唇干燥、皱裂。最近这个嘴啊疼得太厉害了，就是这么大点一个。在高原上感觉这玩意儿还断不了了呢。
土豆块切小一点，海拔高啊。这个排骨啊，不要搁冷水洗了，冷水洗完肉该紧了，就这么的捞出来，一会儿直接下锅就行了，在锅里面直接涮一涮。搁这个盖儿挡着一点，省得把这个油腥啊崩的到处都是啊。葱姜蒜搞里头。哎呀呀呀哎呀！刚才喂了它2块肉啊，摸摸摸摸，来来来，摸摸摸摸。哎呦，好乖呀，真乖啊！这种大狗，西藏地区各个乡镇呐、包括村里面特别多这种流浪。就像多玛乡来说吧，我到这里最起码见着10个8个了。很多人不理解我为什么去那个小板房拿这个灯，你们看这个灯。非常好用，陪伴了我好久，所以你们说我怎么可能不去拿这个灯呢？是不是？哎呀，哇塞，烧了40分钟，我觉得差不多了啊。然后一边炖着一边吃，保持着热乎，小火慢炖啊。40多分钟，土豆还是有点硬。我喜欢吃排骨，就是这种有点有嚼劲的。哇，太香了！惦记这一口，惦记多久啊？就这么吃着，冬天就得这样，小火慢炖着。今天这排骨40块钱也不少啊，但是我感觉怎么没吃够一样呢啊？是不是太久没有吃这种正经八经的肉了？太香太香了，录音地也非常好，安安静静的，舒舒服服的。然后我明天在这里休息一天，洗2件衣服，我把充电宝送到那边那个饭店里面，老板帮我充一充。后天出发班公湖，班公湖还是很美的，那咱们就后天再见了，朋友们。大师兄睡觉啦，拜拜。嘿嘿